Hello，大家早安。今天也来吃橘子吧，毕竟是一个美好的冬天。美好的冬天就是要来吃橘子。早安，今天呢是我十。不对，不是十啊，我不是十开头，哎，二十。今天是我20岁的倒数两次生日直，哎，倒数两次直播。天呐，我刚还想说，我今年十几岁啊？我20岁了，Oh my god，Oh my god，那真是不知不觉呀。今天是18岁生日快乐吗？好像也是还不错。就决定是18岁的生日快乐。今天也一起来吃橘子吧。早安，谢谢秋日红的缘分相遇。大家吃早餐了吗？虽然好像就是早餐就吃橘子，好像感觉很凉，是不是不太好？但没有关系。太 juicy 了吧！谢谢燕鱼的火焰足球跟小喇叭，老太小喇叭。哎，我今天很难得早上直播完妆哎，我们是不是要来听一下 be somebody？我们来听一下 be somebody。哎，我们听 MOV，哎什么哦，WAV，我们听 WAV 版，高音指向应该听不出来在哪里。没有，我上传 IG 的，不是我，秋明台上传 IG 的，其实就是用 WAV 的音档。昨天有另外做抖音版的画面，就让我漂流在这暧昧之际，唱掉所有苦涩的情，不经一般痛怎开花结果成，只需要忍受波澜中保持着呼吸，难讲过了还不罢休，反正睁开眼后还继续走，就让它去吧。谁的反应不是唯一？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just be me。然后编舞蹈动作，me。被星空的就燃烧殆尽我所有自我。想要，想得到的都必须要到手，也不差那一秒钟的距离。Baby, I don't give up。现在和未来交织累积成了长城，目标继续追着，所以才没时间和你搞共听那套猜忌。他不痛不笑，为我劝你做自己。在这爱被自己冲得所有苦涩的情，不经意发动伤害化解过程，而需要忍受波澜中保持着呼吸，难讲过还不罢停。反正睁开眼后还得继续走，就让它去吧。谁的反应不是唯一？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just be me。我觉得最可惜的一点就是，IG 太吃画质了，IG 真的很吃画质哎，大家没有办法看到高清邱品涵的脸，让我觉得很可惜。不然真的是会高清到很想哭，也不是高清到很想哭，就是想说怎么那么清醒，但反正上传 IG 超糊，所以没有关系，超爆糊。
真的是非常的可惜，太可惜了。总是的要一枚。搞不好用这个看到比较高清，可以吗？这样是不是还比较高清一点？并没有，就很高清啊。并没有。哎，林杰星真的每次我们要拍 MV 的前一天都会那个哎，他都会突然生病。像那个因为喜欢你的 MV 也是前一天确诊，然后这也是就是突然生了一个很严重的病，但还好就好了。而且我觉得很好笑的事情是，我就是拍了这个 MV 嘛，那我竟然做 PPT 耶，因为苏盛导演每次拍 MV 都他都会做 PPT， 他都做简报。那我这次呢，我就升级了，我就跟苏导学习。谢谢小黑猪猪牛，谢谢。这次是有做那个的，啊，我的衣服写好了，给大家我觉得最好笑的一页，最好笑的一页就是，哎，它要怎么放大？看到了。天天上班，拜拜，加油！上班加油，就是这个照亮夜的星火。然后那个是荧光棒上面刚好粉丝的荧光棒，就是哎呦没有了，粉丝的荧光棒。哎哦，粉丝的荧光棒就是照亮夜的星火，煽情煽起来，太煽情了，太煽情了。煽情，照亮夜的星火。我就是喜欢那么煽情，太煽情了，太煽情了。粉色的荧光棒就是照亮夜的星火，太煽情了。好，继续听。谢谢苦力所的掌声鼓励。因为我最初的想法是想说，就是拍出可能我跟品涵跟解心都在各自的地方努力着，但是最后面就是回归乌梅剧院，然后就是最后都还是在 Team TP 这个团体的一个概念，但是我根本拍不到林解心在乌梅剧院的画面。我原本想说，因为虽然那个表演不同天，但是彩排是同一天的，所以我们想说可以在彩排的时候拍一拍，但殊不知直接 Daisy 六人，哎 ，Daisy 六人真的很疯哎！我那时候看那个 Daisy 彩排才搬家了，我真的是看到快哭，我想说怎么可以人那么少？现在志玲哥的《浪小宝》风势足。真强，有用了一个官方的，哎呦，对不起大哥，用了一个官方的影片。谢谢志玲哥的月下姻缘。然后其实我只有写。
然后说玩家写词写的很好，但不错，我真的在写三句，好不好？我就写三句，我写哪里？哦，我写这一段。I don't wanna make mistake, but...我就写这段哦，我就写这段哦，其他都林杰欣写的哦。我就写这里，就是这一段，就是 I don't wanna make mistake, but 没有人是完美，多少烦恼疲惫，你外人洞穴不断自我纠结。I don't wanna make mistake, but 无法掌控这世界。不如放胆去飞，不值得浪费我的世界。这一段而已，好吗？其他都是我们的伟大的林杰欣写的。林 PD， 我的神。谢谢 YT 的掌声鼓励。但因为我不知道林杰欣，我不知道林杰欣写这首歌的时候。在想的是什么，但因为他传给我的时候他就已经跟我说他这首歌想要找邱品涵一起唱，就是他已经完成了，他 只剩下那一段词没有完成，然后想问我的意见，然后他问我的时候就顺便跟我说他这首歌想要找邱品涵一起唱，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在写这段词的时候就是除了看一下林杰欣前面的，看一下林杰欣前面的那叫什么，前面的词的那个意境，然后加上想一下邱品涵的感觉。主要是我想，我觉得这首歌其实蛮邱品涵的感觉，是因为就是大家可能也知道，就是邱品涵历经了一段转型期。转型期是什么？就是他有转过型嘛，对不对？邱品涵有历经过一段转型期，所以我这一段就是已经有想着他的那个感觉去写。谢玉珍的生日蜡烛跟潘朵拉的红玫瑰，跟剁手剁到吐的电影情人节会员票，谢谢。跟潘朵拉的生日蜡烛。对吧？邱品涵转型期。对，所以那个你会认同谁不断自我纠结？就是那种，就我不知道，转，因为如果你突然一个风格大变的话，风格大转变。如果你一个风格大转变的话，可能就是有人会喜欢你现在的风格，但是有人会喜欢你原本的那个风格嘛，对不对？就是有人可能会喜欢过去的你，但有人会喜欢新转变之后的你，所以就是你会认同谁不断自我纠结的一个概念。对，差不多是这样。就是 Be Somebody 这首歌其实也筹备了很久，对此很敏感，什么意思？这首歌筹备了蛮久，它是从勾闹抒情版的那个时候，勾闹抒情版的那个时候开始做的。这首歌第一个听到这首歌的人，除了邱品涵之后是陈诗雅，因为我们是录抒情版的时候，大家有看那个我的舞蹈画面啊，那个 Just Be Me， 就在那个我们舞蹈教室拍的一个 Just Be Me， 那时候那个影片就是在录勾闹抒情版的时候。那我们在那边乱编舞，因为那时候不是说要帮勾闹编舞吗？所以我想说，哎，这首歌是不是要编舞？这是 Be Me， 就很好笑。所以这首歌其实也偏久啊，偏久。
饼干松饼，但是很好吃啊，怎么可能不好吃？怎么可能不好吃？呜呜呜！城市的呀，我们来给大家看个抢先看，抖音版本抢先看。但是可能不知道今天还是明天会放到抖音的影片。抖音版本抢先看，现在志玲哥的缘分相遇。开始，台中学生昌昌的火焰足球，然后还有一个林杰星的，林杰星在这，帅。帅，太帅了！我觉得我好会拍林杰星，自己讲，那个光啊，是抓的恰到好处，太帅了！我直接把电影公园拍的超猛哎、欸！我自己讲，用自己讲，用自己讲。而且我版本没有没有哎、欸，因为我的画面很少，我的画面基本上就是大家能看的都已经在那个 Be Somebody 的 MV 里面看到，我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其他的画面，因为基本上主要是我在拍，所以就主要是我拍大家，所以我画面比较少，没有办法剪出一个抖音版本，真是抱歉。谢谢蓝蓝路的缘分相遇，真的很帅哎、欸。帅死了！哎、欸，我们不是九点的时候，不是大概八点，我们原定是八点的时候发布这支影片嘛。然后甚至我六点的时候还在剪片，我们大概一点的时候，因为我们前一天那个我们礼拜一的时候才把所有的东西都拍完，因为林杰星才终于身体好了，身体健康，所以我们礼拜一的时候。才把所有东西都拍完，然后礼拜二的时候，就是昨天，我们是都还没有剪哦，大概一点多的时候，我们说，今天晚上八点上片，然后我们说，好，然后甚至我六点的时候还在努力的剪影片，谢谢，这是什么教皇总统，谢谢教皇总统送我生日蜡烛，谢谢。自己下期限其实也不是就是我们想说越早发越好，我们也不知道在干什么。真的很好看耶，再看一次，大家以后就可以在 TikTok 上面看到了。心动，心动，心动。太心动了，太心动了！鼠标音量，就其实那个 TikTok 版的影片，就是我把一些漏网之鱼，就是我觉得也很好看，但是呢，没有办法全部塞到那个 MV 里面的画面，就是再剪一个这样。谢谢普拉斯的行李箱，你心动了吗？我心动，我想说，天哪，大家对一个。十一、十二岁的妹妹这样讲，真是 OK 的吗？你心动了吗？我心动了，认真，真的是 OK 的吗？我觉得三期妹妹们真的很厉害耶，就是他们，我觉得他们算是蛮，就是学舞很快的人。谢谢 AD 的挚友包包。
我就是把对成员们的喜爱展现在我的影片当中。谁的叛逆不是唯一，我心动了。我想说我们那个时候在休息室，因为我跟三起是两个，因为我们有两间休息室，然后就分别是二二这样子，就两个人在一间，然后两个人在另外一间。然后我就在休息室的时候，就突然听到敲木鱼的声音，那想说是怎样，他就转头看，然后看到三起在那边敲木鱼，想到这个画面会不会太荒唐？这画面真是太荒唐了，就把它拍下来。可以检讨一下吧，我没有霸凌燕子，大家应该看得出来，他很开心吧？完全是看得出来的，完全是看得出来他很开心哦。我心动了，没有那个叫什么？依琳说他上草组的新端前有敲很多次木鱼，所以表演都没有事情，但是他。好像萨库拉的没有敲，所以就跳错了。据他的说法是这样子，所以他要多多消除业障。我没有欺负学妹，大家有看到新闻稿吗？大家看到新闻稿吗？新闻稿居然写说，新闻稿写什么忘记了。新闻稿说我们都很照顾学妹，好不好？新闻稿都说我们很照顾学妹的。我们今天就是一直那个 somebody 循环，好吗？让大家听到你，不会，这首歌才不会听到你。对。我抢着应援三期生欸，抢着应援三期生好吗？我甚至连有新闻稿这件事情都不知道，我是看到有粉丝分享，然后想说这什么东西。好想看那个他们的哦，等那个影片出来我一定要去看一下。我们可爱的燕子在群组说什么 MC， 他说他就是好像有问说最喜欢的前辈是谁的时候，粉丝都喊一家，他这样跟我说的。虽然他最后可能不是这样讲的，他说粉丝有帮忙喊一家。应援色应该还没想吧？他没有想那么快吗？先帮他们想，就是。黄义凌跟黄月的应援色就是黄色，超烂，最烂的那种。我觉得小雨有种，我觉得小雨有种紫色的感觉啊，但我前面都是乱讲的，不是他们的应援色哦。因为小雨有种紫色感嘛，就他有种紫色的感觉。少彤有一种。绿色的感觉是什么感觉？没有，我没有不一样，好不好？因为这是黄白，它少了一个颜色。那个冰凉松的不妥。现在很难不撞色吧？怎么不太可能不撞色？撞色不是蛮好的吗？撞色就大家一起应援呐、啊，就你。他说：“你是举他的一元没有？我是举你的，这样是蛮好的吧？”我原本还蛮喜欢一家前辈，好好笑，我没有听到他们讨论呢。对，都当成自己的，真的很棒。我觉得像是在草组的应援色，就是应该要蓝色才对。像那种成员曲，大家就会，你就会觉得大家都在为你应援。
欸，而且这次是我第一次去大峡谷啦，然后我就觉得我第一次看到粉红色的，就是很多的粉红色欸，因为平常在潮州都是看到几乎是一片蓝色嘛，但是这是第一次去在英族，然后第一次哦好粉哦，这样好粉啊好粉啊。其实我不太知道大的应援色是什么，我不是不会去记大的应援色的人，太多了啦，记不得。I don't wanna make mistake， 你看不得出口。谢谢 Miso 浪小宝，浪小宝风世祖，跟 Miso 的一封信。这是曹子的公演，我觉得 MC 问好久哦，就是我们最后一排讲了好久，然后时间都还没有到的感觉，然后我们的话题其实快要用完了，然后有没有一种开始在拖时间的感觉？怎么还没有？然后我就开始放慢我的语速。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just in me。 网上有整理，但是我不会去看啊。你这样子，我当然是记得自己的啦，黄白，我会记得大佛，怎么可能？大家会记得自己的肤色吗？应该只有我吧，应该只有我会记得自己的肤色吧。冷笑都被说完了，也不是，就什么话题没有准备到，但是刚好结束。如果再待多个一两分钟，可能就快撑不下去了。这样，我觉得下次还很想玩这王子，因为其实我们每个人，我要叫大家一个人想，就是想你想问场上成员的每个问题，所以一个人其实会有四个问题是有预备的。但是我们一个人就是先只问了一个问题，然后时间就到了。真是很想继续玩下去。所有自我，对全员的爱不呈现在音乐色上，没错，没错。三起身在后面，因为三起身在后台，他说。他们也想玩测谎机，然后英组公演的时候，然后因为我那时候有那什么 UNICH 吗？ UNICH 算险，是 UNICH 还是什么？彩排的时候忘记了，可是彩排的时候吧，反正是一个我很闲的时候，然后三起说他们想玩测谎机，然后工作人姐姐就叫我去帮忙主持他们的测谎机。然后我就问黄艺霖一个问题，我就问艺霖说，你是不是觉得三起身只有你最有资格挑衅他的沙发？刚进来就搞撕裂啊！测一次50，好哎，而且根本不太准，甚至是公司买的。挑拨，对，我直接一个大挑拨。想知道后续为何，有可能会出现在小编花絮，大家就等等看小编花絮。预知发生什么事情，请等小编花絮。魏小雨是不是对于依林跳沙发感觉不快？还要问小雨说，你觉得你是全团最可爱的吗？预知他的回答为何，请下小编花絮。
谁的大名不是唯一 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just be me 肯定是要等等看会有花絮吧燃烧殆尽我所有自我但是还蛮好玩的还是下次的三期的 MC 就来玩测谎机好像还不错加上他们三期 MC 玩一下测谎机我永远不会忘记我跟高允爵在音组的 MC2 冲上台的时候那个黄玉燕的表情有多么惊恐大家有注意到黄玉燕的表情吗她是认真有在惊恐谢谢 MISO 的一封信跟 YC 的院赛应援跟 MISO 浪小宝风世竹跟逸晨的守护瓶跟 YC 的自由包包跟逸晨的院赛应援谢谢但是认真在惊恐的我说就是因为我们在后台也蛮无聊然后廖琴说要不要下 MC 二然后他问最后一题是从上次喜欢那个前辈他说他我们的 Q 点就是最后一题到的时候我们两个就要冲上台哎呦但我们回后台之后三琪跟我说他知道有人可能会上来但我觉得可能我猜可能是对站位吧还是什么之类的他说他知道有人可能会上来但不知道是谁然后也不知道怎么上来而且我觉得三琪应该是想说因为已经到最后一题了然后他们应该想说那最后一题应该是没有人要上来了吧想不到就在这个时候说这是迟说那是快我们直接冲上台但不知道为什么那么疯狂他们是认真有在被我们吓到认真有 shock 啦你不值得浪费我的时间你们要听林杰新版本吗给你们听一下 demo这是 demo 吗？我也不知道，都不知道不是哎，这是 demo 吗？好像不是哦。不是，但这是最初的版本，9月22号，好久哦。录音第一版。就让我漂流在这来听一下公闹吧是看到我惊恐原来是看到我惊恐吗也是有可能毕竟我在后台多么的照顾三骑士什么看到一团黑吓到真的是有够失礼发觉真的很好笑爱死高云爵而且我们在音组的时候我们白色情人节的间奏白色情人节间奏不是中间的人在跳舞然后旁边有两坨人在转圈圈嘛然后我们在转圈圈的时候刚好是我跟刘晓晴跟高允爵一起转圈圈然后就偷笔空间变成了想象，一切会和那他们的可能，全都是经过。坐在座位上的你是否有些落寞？很开心我觉得带音组很开心就是尤其是跟刘晓晴对到的时候，我每次跟刘晓晴的时候都超有戏，就失落中那一言语，勾勒的不只是你。每个人总要经历一道道难题，爱死了。
然后大家应该没有看出来我们白色情人节在比什么。我们白色情人节是噔噔噔噔噔噔噔，原本是这样子，噔噔噔噔噔，就是我们全部人都从二线女星变成一线女星了。我觉得很好笑的事情是，台上的成员全部都确诊过了。跟大家分享，这就是我们十二月 MC One 的话题，确诊发生的事情。十二月的 MC One， 哇！谢谢三角形的香槟 LV One， 谢谢三角形画了很多好看的邱秉涵，拍了很多好看的邱秉涵。小彩蛋在我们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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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只是我们原本都是二线女星，然后变成一线女星。所以我们才可以上台哦，大家知道吗？很 detail 哎、欸，我们真的是全部人都扯哎、欸，好扯哦，真的很扯。请问确诊的新冠到底好不好喝？让我们分为好喝派跟不好喝派。然后小卡是六。那时候我们在排的时候。然后刘晓婷就说：“你们 Bill Father 可以比 Bill Father 手势。”然后我们就说：“不要，我们要想哭啦！”哟，多爱，想哭吧！谢谢苦力素的生日蜡烛。真的很惨哎、欸，而且我就是整场最心疼的是李佳丽，她真的很。他真的是一个后遗症很严重的人哎、欸，就是他狂暴咳，狂咳猛咳。然后我们就去问说，可不可以在第一排放一杯水，不然我真的怕他会死掉。你是否有什么？啊，还有一个小彩蛋，就是，但这应该是侧席的人才看到的人，就是在 reset 草组 reset。然后之后我跟安安跟云爵会在旁边有一个小圈圈，然后之后会绕圈嘛，但绕圈之前有一个 free 的地方，就是可以讲，我们通常会在那边讲悄悄话或者是做一些什么事情，我们通常都说怎么办跳错这样。所以我们通常会在那里这样子，但是呢，臭死一定要在后台咳嗽声，太惨了啦。我们那个时候就，然后我们三个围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这样，就是我们三个撒库拉代役，虽然应该是没有人 care， 应该没有人 care 我们三个人在干嘛。都是我们三个人大一仔，我们已经在草组的 reset 公演先行预告，我们先爆雷了，我们先行预告，待会的 Sakura 会有我们，但是应该是没有人 care， 应该没有人 care 这件事情，没有关系，就是我们自己玩得很开心而已。善良的刹那，还没办法。好好珍惜每一个他，也来不及讲幸福收场。Bubbles， 哎，我看到 Bubbles， 这里，耻辱，也没有那么夸张了，太夸张了。然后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个很好笑的梗图，我在窗户旁边眺望这一切，
就是因为我们这次的 reset 公演就是疯狂缺人，因为而且尤其是草组是没有请，就是全员曲没有请代役成员，所以我们其实算是改了很多位置。我们比起上次的公演，我们少了三个人，就是麻油跟熊妹还有瑞婷，我们少了三个人，然后我们就改了很多位置。然后这谁？哦，高音姐，高音姐就做这个梗图 ，reset 改了一堆位置，前排成员张法法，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张法法已经被改位置改得很习惯了。我们通常都是比较就是站位后面的人才会改很多位置，因为前面的人通常都不会动，所以张法法已经不知道改了几百次位置了，他已经非常习惯这件事情。但是因为前排成员可能就是比较少改位置，然后一开始改位置啊，怎么办记不住，张法法前排成员。真的很好笑，太地狱了，太地狱了。很天使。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家是不是有改队形？好像有改队形。我觉得很多首歌都有改队形。First time， 而且我也是第一次唱的那一段。啦啦安静，跟洗衣机，跟秋萍一起。哒哒哒哒，想要多久才会旋转完毕？爱情慢慢一星期，在清理各种烦恼忧郁。不然我原本会跟熊妹在后面转圈圈，但是因为现在变成我一个人在那边自转，超快，就其他都是两个人一组，三个人一组，然后在那边自转，所以我就被派去唱歌了。First time， 而且我觉得很酷的地方是，三组的班加勒的二 A 的那一大段的 solo 的人都不在，然后三组都是改成全员一起唱，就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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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只是绕圈圈。就原本我们那边是熊妹唱，那 Daisy 是杰星嘛？对，全部都改成员，大家全部都不在，非常特别的地方，很酷呢。我总吃了一下，只吃了43分钟，好久哦。哎，英语是，哎，菊也是，哎，怎么每组都是？怎么每一组都是这样子呢？我在想我生日要发什么哎、欸，因为好像其实就最近真的是非常的忙碌，然后就没有拍一些特别的作品，但一些奇怪的影片还是有的，一些奇怪的影片。漂浮中幻想，但反正我明天，其实我原本交直播表的时候，我应该去打23点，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放到官网会变成原本是晚上11点，然后突然变成了早上11点，然后想说我没有要早上播呢，我要上学呢，但是没有关系，我就是在 IG。
宣布这件事情，就是在礼拜四，哎，就明天呢，明天的晚上十一点，早上十一点那不会，不会，没有这回事，没有这回事，不可能，不可能，直接不用上学。然后二十号是我们期待已久的生日快乐。连 boss 在小学 OK 不？完全不 OK， 完全不 OK。你播就看，那我先不播了，我先不播了。然后礼拜二去看。哈永嘉，大家看了吗？大家看哈永嘉了吗？非常荣幸还可以听到林廷丽现场演唱，真的很期待，我真的觉得好厉害哦！我觉得全部人都很会演，因为应该 还有人没有看，所以就先不爆雷。但是呢，就是说全部的人都好会演哦，很厉害耶，就是很真挚的感情。感情真挚流出，而且又想到大家都是素人演员，然后觉得哇，更厉害，是很会演。我不要继续追着。可是有跟阿里合唱的，我可是随时想唱也是可以唱的。就让它去吧，让它去吧。你啊，还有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就是我的手牵手居然就这样子宣布了，我觉得非常特别。太特别啦，太特别啦。I don't wanna make mistake, but 我差点忘记这件事情。然后，我觉得很，也不是很难过，就是我们之前呢，一直在宿舍，一直在唱。我们在误导大家，虽然应该没有人被误导到，只是我们有时候，比如说法法在直播，或者刘晓婷在直播，然后我们经过的时候就会唱一句，我们是听 TP 什么，我们是听 TP， 我忘记我们歌词是什么，我们是听 TP 之类的，我忘记了，等一下，应该有打起来。所以我们觉得很难过，我们还甚至编了这首歌。哦，对，我们是 Team TP 前进一心一意，我们是 Team TP 前进一心一意。你看，我还写词哎，我们误导大家，那么想误导大家，我们还写词，我们的心血。好，没事，但是应该没有人 care， 应该没有人 care 这件事情。我们还想说。假装偷爆一下了，我们是 Team TV 前进一心一意啊！你在直播 ？Oh my god！ 我们是 Team TV 前进一心一意。我失恋了，啦啦啦啦！但谢谢你，会不会契丹出来就真的是这首歌？因为我们根本不知道契丹是什么。如果契丹出来真的是这首歌，我会吓到哦。真爆雷！我失恋了。好啦，我现在就可以开始说手牵手啦，对不对？我开始唱手牵手嘛，对不对？来唱歌给大家听，来，我们唱手牵手歌曲。哦哦哦哦！哔哔哔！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嘿嘿嘿嘿嘿嘿！嘿嘿，还有什么什么？
Mango Mambo Number Two， 啦啦啦！来唱手牵手啊 ！Mango Mambo Number Two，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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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谢玉的掌声鼓励。跳后面人文曲比较难舞蹈到，是这样子哦。谢大家，谢谢大家，我学会了。如果还有机会的话。还有机会的话，我会努力的。我失恋了，啦啦啦啦，但谢谢你。我可以唱英文词给你们啊。哔哔哔，唱英文词给你们听。嗯，不对，飞飞飞，飞飞飞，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哇！各种哇！我们都是放羊的孩子。我就是天地变迁的一心一意。哎，我不觉得这个词写的很好吗？就是很像，真的会出现这个词，这个词真的很像会出现吧？我们是 Team TP， 前进一心一意，写得很好哎、欸，我觉得写得非常棒啊！就我们，而且我们有那个，我们有按照天乐老师的思路，他说，如果是天乐老师的话，应该会这样子写。因为人选好，选好了，最好找平时没在听彭佳成员，没了。小雨不能唱 Innocence 吧，因为 Innocence 是16岁以下不能，18岁忘记几岁以下不能唱，18岁是吗？不好意思，我们只写了一句词，我们只写了，对，晨晨没有录 Innocence。我们是 Team TP， 前进一心，写得很好呢。好好笑、哦，好笑、哦，好笑吗？但我真的还蛮喜欢手牵手的前四首，然后我们在练习的时候会有一种很感动的感觉，就是前四首在跳前四首的时候会有一种很，对，就是有一种很，我不知道怎么讲，就是很感动的感觉。就很开心，很欢乐，很开心。对，日本是16岁，不知道我们是几岁耶，忘记了。啊，我会唱，我可以唱现在这零给大家听 ，One Two Three， 只会唱英文 ，One Two Three。安可最后一首是什么？距离的那一首吗？因为好像还不能公布那个正式翻译的名字给你们听。距离那一首对不对？距离很远，王一家翻译，距离非常远，好难听的翻译哦。距离非常远。哒哒哒哒哒哒哒，我也很喜欢这首哎、欸，而且这首的，我第一次听到这首歌 demo， 我听到哎、欸，我是认真听到哭，因为。那个时候刚好在筹备陈思雅的演唱会，那我就觉得怎么那么难过，我就觉得很难过，然后因为唱 demo 的人又唱得很好听，所以那时候就听这首歌听到哭。对对对对对，我不知道远哭你一 demo， 哒哒哒哒，而且这首歌我必须讲中文词真的写得很好，大家请期待。中文词写的非常的好，但我觉得每首歌，我觉得这是手牵手这一套公园写的词，让人觉得很好记，就是你录完音基本上就背起来了，因为对我觉得我这次这套公园写的还蛮好背的，手 reset 就写的比较难背，像那个就奏不出来，就那么平说，我现在有时候跳一跳还是会突然断片，想不起来下去怎么唱。
即便你在远方，距离非常遥远。然后期待一下正式的中文翻译词，我觉得翻得很好。这是还有投胎成员名吗？没有注意耶。那这不是天鹅老师的风格，但是就是写得很好，是天鹅老师写的吧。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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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很喜欢这首哎。哒哒哒，我也很喜欢，我也很喜欢。Boku no Kaze， 我也很喜欢 Boku no Kaze。Boku no Kaze 的歌词也写的超好，我超爱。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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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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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有买声线，谢谢你，谢谢你支持我的声线专，大家请继续支持。哎，不确定距离，什么鬼？怎么那么关枪？请大家多多支持王一下的声线专。嗯，好像是没有注意到有成员的名字，有吗？好像没有哦。啊、oh, ！我想到还有一首可以唱 ，Three, Two, One, Fire。Three, Two, One, Fire。我觉得《火箭》这首歌真的很恶趣味耶，就是它接在《Innocence》后面，就是一首很恶趣味的歌啊，就是真的很恶趣味。火箭接《Innocence》。Innocence 接火箭真的很恶趣味耶。你秋萍买十包，你很棒。手牵手合照会可以手牵手合照吧？应该是不行哎，应该是不行。除非你可能就买个，我们可能有个特别 super super 超级特别盘 ，super 超级特别盘。大家猜我会跳哪首 UNI 曲呢？不够 super， 现在是特别盘而已，我们要个 super 无敌黄金特别盘。会有礼物作为小，有啊有啊，本部也有吧，本部应该也有，都有。Your dad is watching， 什么意思？怎么那么突然？怎么了？我爸爸怎么了吗？我爸爸是的确蛮有可能在看的啦。一片一万，对，差不多这样子就可以手牵手了。这样就可以手牵手了。感谢，我真的很喜欢 Glory Days， 我愿意当 Glory Days 的任何一个角色。但我也很喜欢每首歌。哇哇哇哇哇哇哇哦哦哦哦哦！杨雄在说那个哦，杨雄在说哈永家的梗，我知道了，我想起来了，原来在说哈永家的梗。对，不能手牵手是因为资源不够，没有错，没有错。你们在看眼前讲的有80%讲的是没错，的确是非常有可能的事情，的确是非常有可能的这事情。猜一下条嘛，因为 P 的其他手都勾色人选，讲出来讲出来，还想知道你讲的正不正确。
上了，已经上了，11月11号就已经上了。哒哒，说到这个那个叫什么来着 ？Doris 老师，我不是那个 tag Doris 老师，然后 Doris 老师转发不是说他不是发了他的文，不是打了一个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追踪 Doris 老师，反正 Doris 老师转发我的现实动态，然后他就写了一个荣誉正式生。大家应该不太懂荣誉正式生是什么梗。你们人数不是超过16人，不确定会有没有，大家敬请期待。荣誉正式生，荣誉正式生就是非常好笑的事情，就是我们说，如果我以后，如果很久以后，然后我要谈，就是可能谈续约条件的话，我说，我希望官网可以给我个名号叫荣誉正式生，然后原本是 Daisy， 然后以后可能会变成 UniP， 然后 UniT， 然后 UniP， 就官网那个，然后最上面要有一个荣誉正式生，然后不知道 UniT 跟 UniP 的颜色。那框框颜色是什么？但荣誉正式生应该是金色的，荣誉正式生。然后其他人都是那个半身的照片嘛，其他人都是这样的照片。但是我要是影片，我要是就大家点进去，但那个游标，但如果那个游标放到那个框，我就会开始动。然后其他人都是半身，然后我要是全身的，荣誉正式生。好好笑，然后当荣誉正式生，然后什么，然后要当那个 IG banner 置顶3天，然后还有关我的 banner， 这就是我的条件，太闹了，所以成为荣誉正式生的条件是，成为荣誉正式生续约吧。对，我要求好多，要求太多。大家可能有一天就会突然看到官网怎么突然在更新，然后更新完之后，怎么突然增加了一栏“荣誉正式生”，好好笑。谢谢不知道怎么念的双许愿瓶。OK， 但我这个条件不用钱哎。我这个条件是完全可以执行的东西，只是不知道为什么要这么做，就是一个很闹的一个条件。就是这个条件只是一个完全不知道为什么要这么做的一个条件而已，很好笑耶。对，但还是要就是帮忙说一下话，就是我们在彩排的时候真的有说三组马可多桑都会上来，就是这不是，还是要讲一下，就这不是预期，是我们已经知道会发生的事情，就是我们真的知道他会上来，所以呢，对，希望大家，对，对什么对？这颗区的缘分相遇，哎，我还流口水是怎样？工程师好累，对。好，感谢 YC 的缘分相遇，跟科技的缘分相遇。对啊，我也破音是这样，我也觉得大家都会是荣誉正式生。大家好，我们是荣誉正式生。而且我觉得，对，其实是有很好。有些事情没有办法说得太明白。两种是不是，对，最后一场没有，就觉得非常的惋惜。对，我不能说什么就别说了，但也不是鼓励大家，就是去臆测，哎，这字念臆吗？是吧？不是鼓励大家去臆测。没有发生的事情，但就是事情不是大家想象的如此简单，
就说到这了，没有荣耀粉丝，所以就是会，我就没有进会议室，我就没有进会议室。鼓励，我没有鼓励大家开炮，就是我没有鼓励大家去臆测眼前看不到的事情，好吗？对，就是，欸，那天真的很热，不是我在讲，那天真的很热，那天是真的很热。有啊，我有进会议室啊，但是我进会议室都是在讨论一些，四周年的事情啊，对不对？四周年演唱会的事情，就是参与一些讨论，好吗？那天是真的有热到欸，真的是，昨天很热，昨天也是很热的一天，昨天是认真很热。我昨天在教室，就是上课教室，然后就没有开冷气，然后我说真的很热的，我旁边有说你是怎样就那么热，真的很热。现在其实很分组，该爆雷给你们啦，分了吗？分了吗？直接两去，直接两题。眼前的黑不是黑，该更名为会议室，也不是这样讲，也不是这样讲。哎，我还要想说什么？哦，请大家敬请期待四周年。好烂的结尾哦，这结尾也太烂了吧！啊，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呢，大家应该如果有追踪 Circle Gem， 大家如果有追踪 Circle Gem 的 IG， 不是 IG 的 TikTok，Circle Gem 好像没有 IG， 为什么 Circle Gem 没有 IG 啊？大家如果有追踪 Circle Gem 的 TikTok 的话，就会知道最近呢在举办一个突然定个一个暗赞活动，就是好像前五名。按赞前按爱心前五名的成员可以去参加 Circle Gem， 可以去曼谷参加 Circle Gem。对，请帮我，请如果到时候影片出来的话，帮我大力点爱心，就是好想去哦，太想去了。跟你们说，我就是生日会，我已经想好生日会愿望，其中一个一定是这个生日会愿望。生日会愿望，其中一个应该会是这个。我说我要拿那个生日亲乐大家，就一个亲乐大师说，今天是我生日，请大家帮我去点爱心，完成我的生日愿望，谢谢。好了，这哪有浪费愿望？这没有浪费愿望嘞，这愿望超棒的，好不好？你居然敢说这是浪费愿望？谢谢大宝贝的小鸡蹦蹦，那天帮我点爱心就已经不错了，好不好？如果大家都愿意在那天帮我点爱心的话，不要收回就没事，好不好？不要收回。对，我们先不要唱衰自己，好不好？完全是有机会的，完全是有机会的。你要什么颜色的独角兽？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三体是自愿的，你不用生日愿望，我们会有点。谢谢，谢谢。那我要用我的生日愿望，请了更多人，多爱，多爱情呢？路边对，哎，真的耶，就真的会路边被拉赞的话，然后就会，就尤其是很多，就是我真的，我觉得暗赞还好，但是我真的很讨厌。加赖的那种人，真的很讨厌加赖的，可以不要加赖吗？然后真的是加一加，马上回去，马上封锁。哦哦哦，我知道，我知道这个名，原来是
让我没有想到这里会突然说一个迷音。你都说你这个谎言超假的，不好意思，我没有用烂，说没有带手机可能还比较实际，然后说没有带手机，然后再说没有烂 ID， 这样想也比较好。然后你那时候还在滑手机，哎，不好意思，前可以给你加烂吗？不好意思，我没有带手机，不好意思，我没有带手机哦。To be somebody, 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这就是一个真人说笑话的感觉。为什么打手机？不好意思。叭叭叭叭叭叭叭。I don't wanna make mistake.你不用赖，突然有人打你赖，什么意思？谢李猴子的生日蜡烛，上班加油！祝大家上班加油，下午要去上学哦。祝福大家上班加油。我衣服还没晾，现在还要先晾衣服。你有上厕所吗，狮子？但如果我是狮子的话，我不会想上厕所，因为我一定要给大家看一下狮子现在的厕所。你看这个粉红色的，这个粉红色的便盆，看起来就让人很不想上厕所，你知道吗？就是看起来。是一个让人很不想要上的厕所，所以我是可以理解狮子为什么不上厕所的，因为好像就，对啊，可能踩下去就中毒，超粉的，想说太粉了吧，这个猫砂，很偶像，真的耶，好偶像，但这个好像是可以直接冲马桶的。一个材质被血染了，太恐怖了吧！就这样。谁的叛逆不是？哦，我真的很喜欢这首歌哎，我真的觉得这首歌很好听，认真很好听，就是可以一直听。这世界的夜里没星空，那就燃烧殆尽我所有自我，长夜的星火。我看不到，字太小了。哎，去泰国还行嘛，这带就是加把劲肯定是可以的。这世界夜里没星空，那就燃烧殆尽我所有自我。虽然说，我也会未来想找一天去泰国旅游。对吧？使用一点人脉的力量。学习，原来是流量这方面您是懂的，您是懂流量的。对，我明天晚上11点会开直播，明天会去开直播。
宠哦，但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放影片上去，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放影片，但是我很紧张，因为其实活动已经开始很久了，但我们最近才知道，也不是最近才知道，其实我知道这个消息很久了，但是我们内部一直还没有公布这件事情，害我一度以为我们团体是不是被排挤了。我觉得没有在活动第一天发影片这件事情就很伤啊，不是很伤嘛？就是 SH 已经发了快一个礼拜了，但是我们都还没有发。I don't give up。尤其是这种比暗战术的东西，如果是同团比的话，就还好，就同团的影片可能同一天上，就可能同时竞争。但是这种就是跟别团竞争，就是别人已经上一个礼拜了，然后你现在才上。化解过程就需要忍受。但我相信应该是我们公司最近太忙碌了，这一次还真的偏忙碌，所以可能还没有办法顾到这一块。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just be me。有的时候看到 SH 想说，我们没有吗？会认同谁不同意？也请大家帮周念琪按赞，帮一下我的朋友。我的朋友现在小危险，小危险，请大家帮帮念琪。温度过高是这样，反向约谈。关死我想要约，不可能吧，不可能吧。夜的星火，先让你们一周啊，龟兔赛跑的故事，就算半一周还是可以赢的，加油，加把劲儿，加把劲。哦，哇！我有事情要找他，也没有那么夸张。我觉得公布了就蛮好，我们就大家加把劲，还不错，还不错。至少没有十二月才公布，如果真的十二月才公布，就真的欲哭无泪，真的欲哭无泪。我那时候，我当初是想说，如果能在我生日前公布就好了。现在是11:18嘞，大家祝大家生日快乐。等等到会议室去，原来是我的会议室。我是不是要在那个好言娱乐办公室盖一个王艺家专属会议室？来盖一个王艺家专属会议室吧。我觉得能在我生日前公布就非常的不错，因为这样子我就可以用我使用我的生日情乐大法。这是什么大法？生日情乐大法。会议室是跟一家见面的意思，没错，没错。会议室是专属一家的，一家专属会议室。在茶，甚至茶水间是在外面，甚至茶水间是整个成品生活的茶水间。把一贴掉，我们会议室甚至好像还没有牌子，我们就是一间房间。我觉得三起的人都好乖哦，就是他真的很后辈感，就是真的是前辈长的那种，我觉得天哪，好乖哦，怎么那么乖啊？礼物桌旁边这个空间就给你。有人在装谁？
你们公司会想要特别命名，怎么那么特别？怎么那么特别？叫什么啊？好酷哦！好诗意哦！你好大只哦！你看他那么大只，嗯。心头那个暗潮带进我所有自我，咬人咬人猫蛮好笑的，咬人猫还有草煮山，就是草煮山楂蛮好笑的，山楂饼这个很好笑耶，会议室分别叫魏蜀，天哪，好酷哦，好特别的，好特别的会议室名字，你们是什么公司啊？该不会是什么，是什么诸葛亮有限公司吗？专门研究，专门研究当时的情绪。不是唯一 ，I don't wanna be somebody just in me。是这样。东汉股份有限公司，有原料员工的三国，这还蛮好的哎，蛮有趣的啊。他会跳舞吗？你们那个元老，你们那个元老员工会跳夹夹叽叽叽叽棒棒吗？而且我不是在 IG 分享了那个跟我长得很像的那个人吗？然后那本人有帮我分享欸，就是因为我分享那个账号算是一个摄影账，但是那个不是那个女生本人，但那个女生她帮我分享我的现实动态，很好笑，她还把它翻译成，她还把我打的话翻译成日文给大家看。哎，你不要这样，你看我的手，我手已经伤痕累累，伤痕累累啊！你不要再咬我了。玩家九宫格又可以增加人设了。我觉得前几秒很像，后面就不像了。可那个前几秒真的是有让我惊艳到，对，那前几秒比杜诗音还要像欸，前几秒是真的很像。好烫啊！我怀疑是这样磨砂我。你看他咬我的动脉，他是往我的血管，他是往我的血管去咬欸。欸，他有时候会突然咬我的脖子，然后我都很怕我脖子突然一个大喷血，超恐怖。对，我觉得有一瞬间很像。你不要一直，你很皮耶、欸。他真的是狮子欸。真的是大狮子，大狮子，小狮子。大家今天也要帮修行的那一天投票，请大家投票支持，感谢大家。有一种动物当时，你说拿着狮子，然后在狂咬别人，好恐怖哦！天哪，好恐怖哦！还好，从一开始晃就啊，好可怕！这个画面，这画面很可怕哎。他教我们就是也很难教哎，所以跟他说不行，你不行这样子，狮子，像你对三奇那样，我对三奇。很温柔啊，你这样子叫我很温柔对小狮子吗？你来听啦啦啦，啦啦啦哒哒。我觉得这个歌名就是我在 IG 翻跳那个宣布的那首歌，那个歌名很可爱，叫做啦啦
啦啦啦啦啦啦，就是啦啦就是啦啦啦啦啦的那个啦啦啦嘛，然后啦是泰文的爱的意思，啦啦啦啦，很可爱耶。谢谢老沙的 action， 跟老沙金色唱片，跟浪友挥手的缘分相遇。那天从狮子派墙上终于找他，好恐怖！原来他真的是狮子吗？好恐怖哦！啪啪啪啪啪！突然想到我的泰文作业还没有写，明天要交。呼呼呼，好快哦！第一名，小光，小光是不是不在？小光，小光是不是去上班啦？明天大家再来，晚上十一点一起来庆生吧。改叫蛋糕会比较乖哦，有可能是名字的关系，是不是？谢谢乌麦的生日蜡烛，跟火山大的缘分相遇。那我明天再跟他要作业好了，来念个排名。第一名是小光 Coca Drizzle， 谢谢小光 Coca Drizzle。第二名是三角形 Coca Drizzle， 谢谢三角形 Coca Drizzle。第三名是 YC Coca Drizzle， 谢谢 YC Coca Drizzle。第四名是鱼 Coca Drizzle， 谢谢鱼 Coca Drizzle。第五名是普拉斯 Coca Drizzle， 谢谢普拉斯 Coca Drizzle。第六名是苦一素 Coca Drizzle， 谢谢苦一素 Coca Drizzle。第七名是黑杰克 Coca Drizzle， 谢谢黑杰克 Coca Drizzle。第八名是科技玉 Coca Drizzle， 谢谢科技玉 Coca Drizzle。第九名是 Akira Coca Drizzle， 谢谢 Akira Coca Drizzle。第十名是 Miso Coca Drizzle， 谢谢 Miso Coca Drizzle。第十一名还是 Miso Coca Drizzle， 谢谢 Miso Coca Drizzle。第十二名是果酱加 Coca Drizzle， 谢谢果酱加 Coca Drizzle。第十三名是李猴子 Coca Drizzle， 谢谢李猴子 Coca Drizzle。第十五名是剁手，第十四名。第十四名是剁手剁到吐口开嘟嘟走，谢谢剁手剁到吐口开嘟嘟走。第十五名是玉珍口开嘟嘟走，谢谢玉珍口开嘟嘟走，谢谢。生日礼物星星说：“哎呦，怎么那么客气呀？”啊，那个好像什么隔壁阿姨，哎呦，不用那么客气啦。然后另外手在那边收礼物，没事啦，没事啦，不要那么客气啦。好好笑，叫柿子。对，我们想说叫 Kia 很可爱， Kia， Kia 来。起压啦，起压啦！谢谢小易的生日蜡烛，给洛伊笑笑的掌声鼓励，真的很可爱。然后我们生日会当天，应该会有一个小礼桌，叫做收礼挂号勿处，收礼挂号勿处，就大家收礼上挂号，上挂号。下挂号处，收礼处，好吗？大家如果有一些信件，有一些小礼物也可以放在那里。灰岩蟑螂是不收，还敢当灰岩蟑螂？你们已经付了入场费了，你们还想当灰岩蟑螂？不能直接送现金哦，应该是不行了。你看，用红包装那个信件好像还不错。用红包装信件，狮子 ，Kia， Kia， Kia， Kia 啦！哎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还有。
要关播了，明天晚上11点再见，我要去晒衣服了，我要去晒衣服了。明天一起来过的22、21、22，哎，我几岁？我几岁啊？21吗？明天是21，后天21。完了，我几岁？21吗？21吧。21哦，太好了，对，21，谢谢大家。完了，我已经开始迈入中年了。已经开始不知道自己开始过什么岁数的时候，就是老了的象征。对，反正要过生日嘛，几岁不重要，对不对？好，跟大家说拜拜，我播首歌，播一首歌，大家记得带，就是可以扫描 QR code 并且可上网的平板或者是手机来。或是电脑也可以。啦啦啦啦！哎，刷播歌，然后哦，不来，要不因为喜欢你好了。跟大家说拜拜啦 ，LINE 的挥手肌肉饭拜拜 ，Pat 肌肉饭拜拜，九蛋肌肉饭拜拜，路人小小肌肉饭拜拜，国树肌肉饭拜拜 ，YC 肌肉饭拜拜，玉肌肉饭拜拜，小玉肌肉饭拜拜，九蛋肌肉饭拜拜，杨子 TW MVP 肌肉饭拜拜，黑杰克肌肉饭拜拜 ，Chris 肌肉饭拜拜，杨晨肌肉饭拜拜，阿卡肌肉饭拜拜，秋日红肌肉饭拜拜，小沙肌肉饭拜拜 ，Jamie 肌肉饭拜拜，志伟肌肉饭拜拜，玉肌肉饭拜拜。湖门、澳门、葡国秋饭拜拜，阿仁秋饭拜拜，果酱仔秋饭拜拜，剁手剁到土秋饭拜拜，乌麦秋饭拜拜，志玲哥秋饭拜拜 ，ADH 肉饭拜拜，雨南秋饭拜拜，妮手秋饭拜拜，明天晚上见啦，大家拜拜，怕的秋。